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Divers from 10 countries defy Taiwan flag ban。好，所以十个国家来的 diver 可以怎么翻译呢？潜水者。Defy 这个词呢，我们就是，这个词我觉得。我个人觉得翻译成中文真的不好翻，因为在它很多使用的地方来说，像有个词叫 defiant 就是看起来哈，我才不怕你呢，我是没有人打败我的，我很屌，我很厉害 ，defiant， 所以像有个词叫 death-defying stunt， 这就是抵抗死亡、藐视死亡的一些特技表演，有多半后面讲的词可能是例如说特技表演之类的，所以。以前有一个柯受良啊，他骑一个机车飞越长城啊，对不起哦，在公狗讲古。那以前啊，就这么一个人，他后来留了一个儿子，现在在演艺圈好像也还是个咖，就是不过我真的忘记叫什么名字。所以做这些特技表演，藐视死亡 ，OK， 所以不怕死亡，所以 defy 这个字有大概这样的意思。还有像篮球员在灌篮的时候，哇，仿佛地心引力。不会套在他的身上、哦、对抗地心引力，所以，defy gravity， OK， gravity， 所以我们的 Vince Carter 灌篮的时候，仿佛在 defy gravity 一样，所以 defy 会用在类似这样的地方。所以这十个 diver 到底 defy 了什么东西 ？defy 台湾的这一个国旗被禁止这件事情，台湾的 flag ban。所以日本的这个 AIDA International Divers remove flags from leaderboard to support Taiwanese athletes。所以这个 AIDA 我蛮确定，反正也就是一个潜水的一个单位，但我们先不用理它。所以国际的这个 diver 啊，所以他们把自己的国家的国旗给去除掉，就为了要让跟台湾人一样。你看这边有没有？所以啊，你是这个德国来的啊，法国来的啊，日本来的啊，好，都不要挂我们的国旗了，不用挂，因为台湾的不能挂，我们也不要挂。OK， 所以他们用这种方式来支持我们，蛮特别的。至于有挂着的这些啊，就不是朋友了啊，不是啊，干，没有 ，no， 也没关系，支不支持，反正无所谓，有朋友也好，没朋友也罢，台湾一直以来也就是这个样子嘛 ，right？ 所以我们看一下报道写些什么。A Japanese Diving Association, along with athletes from 10 countries, requested their national flags be removed from the leaderboard。这个 leaderboard 就是这个东西。好，所以领先者的这一个排序，所以叫 leaderboard。好，所以打出来给你看一下好了。好，所以这么多总共十个国家，那我们讲一个动词很重要 ，request， 它是要求。我先整理出一系列的一个动词给你看哈，例如说 request 啦，或者是呼吁啦，就要求啦，命令啦，我在中文重复讲，可是事实上都是不同的英文字 ，OK？ 那还有像是这个建议啦。好，我先稍微说一下，我把这几个词都说一说 ：request 要求 ，urge 呼吁 ，ask 要求 ，demand 要求 ，command 命令 ，order 下令 ，suggest 建议 ，recommend 建议。这几个词，我高中老师要你背的可能是呼吁、请求、建议什么干嘛的，我搞不清楚。但我不去记那些，我只这样告诉你，这几个动词都有一个概念，这个概念就是主词希望把他的意念、他的想法、他的倾向加诸在后面这个句子身上。所以你在加诸你的想法在后面这件事情身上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一定成真吗？答案是不一定的。谁会能够让这个世界？就是你想要怎么样的事情怎么去发生，它就会那样发生的 ，right？ 没有人能够这样得偿所望这么爽的、哦、所以在这样的句子里面，它会造成一个有文法的必须被使用，就是那个假设语气。所以我先写一个很简单的例句，就是今天有一个我建议一个牙痛的人去看医生好了，那我们就他是男生这样子，所以 I suggest 建议。That he sees a dentist， 这里就会被认为是错误的句子。为什么？因为后面 he sees a dentist 是一个非常平铺直述的现在式，而且还有照第三人称单数变形的句子，所以这个句子我们认为不对。因为我用了我建议，刚说的
我想要把我的意念、把我的倾向、把我的想法灌输在下面这个句子，希望它发生。可是哪有可能世界会这么如我所愿呢？对吧？所以后面这件事情我必须用成假设的语气。如果没有用成假设，我就太自大了一点点了。OK， 好，我希望它是发生的，可是不一定照我所愿的。所以怎么用成假设语气呢？假设语气的观念说穿了就是时态的调动而已。所以我只要把这里的 he sees 改成了。如果改成 saw 也可以，这样子 OK， 或者我可以把它改成加了一个 should 助动词，再加上 see。我希望同学可以接受，我现在画底线的这两个东西 saw 跟 should see 它的时态是一样的。saw 是过去式 ，see 跟 saw should see 用了一个 should 这个助动词，而 should 是 shall 的过去式，是这样子的。所以后面的时态也是过去式。这两个地方时态一样，只是一个用了助动词，因此两个都对。而考试的时候绝对会把这个 should 省略掉，这是一个通例，我们多半会省略掉，不省略也没关系，考试会省略掉。因为考试如果把 should 留给你，你就会很能够判断出接下来是原形动词，因为助动词接原形动词是一个大家都知道的规定，它一定不会把 should 留给你，所以这边要变回原形的 see， 所以这句话就会写成，我再写一次给你看哦。I suggest that he see a dentist. 这里就是原型的 see， 这样听懂吗 ？OK， 所以这边才会是，这边有这么多的 athletes from 10 countries requested 要求有没有 that 被省掉了？像这边这个 that 也可以省掉，所以我也打个括号好了。然后接下来主词动词 their national flags should be removed from the leaderboard。这里的 should 被省掉，所以这是原形动词的 be， 这样子可以理解了，所以他们要求他们的国旗也被移除掉。In support of their Taiwanese counterpart， 为了要支持什么呢？他们的台湾的这些同，我们不叫同胞，他们写 counterpart 这个词用的在这里很不错。counterpart 的意思是我跟你在不同的系统中是同样位阶的东西或人。例如说，假设我今天是美国的这个。美国有什么福特汽车公司在台湾的总经理好了，那你是 Toyota 公司在台湾的总经理，我们分属不同公司吧，可是我们都是总经理，而且都是汽车行业的总经理，所以你就是我的 counterpart， 这样懂意思哦？外交上也常用，例如我是驻派美国的大使，我是小美琴，然后有日本也有一个大使驻派在美国，那我跟这个日本人彼此就是彼此的counterpart， 所以 counterpart 就是你在不同的单位里面，但是你跟他是同一个位阶的时候，你们彼此是 counterpart。 所以这些 diver 是不是彼此是 counterpart？ Yes， 我是来自台湾的 diver， 你是来自 France 的 diver， 你是来自 Belgium 的 diver， we are all each other's counterpart。 OK， 好，所以 after Taiwan's flag， Taiwan flag was suddenly banned late in the competition， 所以我们的国旗被禁了。为什么被禁你大概知道，我也不用告诉你了。所以五个 diver， five Taiwanese divers participated in the 27th AIDA Depth World Championship， which was held in Limassol, Cyprus from September 啊，这时间我们大家就不讲了。However， on Tuesday， 但是在周二的时候，所以它是在20号到30号，但是在周二，也就是28号的时候，这还是一个多礼拜前的新闻了。The event organizer， 所以他把 AIDA 也终于写出来了。我刚刚在想 AIDA 是什么，我在猜他里面一定会介绍给我们知道，所以果然介绍出来了。International Association for the Development of Apnea， OK， 所以好像还是一个支持这个东西的。所以 suddenly yanked the Taiwanese flag from the leaderboard， 所以 yank 这个词啊，解释一下下 ，yank 就是很粗鲁的把东西给拔起来，叫做 yank， OK， 所以我们的台湾的国旗呢，突然就被拔起来了 ，yanked from the leaderboard。从他的什么的，在他的 live streaming， 在他的直播、哦、上面没有 warning， 所以这样很没意思。然后呢，下面虽然说他们好像有道歉，所以 AIDA 的 international president 呢有 apologize to the Taiwan team for the sudden change， explaining that the decision， 这里有一个打错字，不管没关系， was made after live streaming was blocked in China and said there was no plan to restore the flag。所以除了道歉之外，解释了一下，他说他们的 live streaming 呢在台湾被挡住了。那是因为被挡住，所以就除掉了吗？我也不知道，或许是吧。所以你看到这边 day 7有第七天的时候，大家国旗都还在。然后我们刚刚前面这张照片，
day 九的时候，大家国旗就不见了。你看，好酷哦。OK， 真的是大家朋友哎。好，所以我们这个国，我们这个团队啊，国家队 was left with two options， 只剩两个选项 ：either opt for the Chinese Taiwanese banner used in Olympic events or leave the flag blank。The team decided to go with the latter。好，这句话我们来解释一下下。所以这个团队被只剩下两个选择 ，was left with two choices。所以 leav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就我把什么东西给留给你。所以常常会变成被动的。我把这个句写清楚一点，主词 leave 受词 one with 受词 two， 就我把受词 one leave 给。应该讲，我把 leave 受词 to leave 给受词 one 啊，这个我用这个受词来讲，讲的好啰嗦、哦，我们直接用句子来说比较好了。我在桌上留了一块蛋糕给你吃好了 ，OK？ So I left you with a piece of cake on the table 之类的，这样是 OK 的 ，OK？ 可是我也可以把它写成什么，你知道吗 ？I left a piece of cake on the table。For you， 这两个都说得通。So leave something for somebody or leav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这说得通，两个都行。OK， 好，所以啊，这边你就可以理解这个可以变被动的。所以我把这个，所以 the organizer 组织，好，这个单位 left Taiwan team with two options， 这样看懂哈？写成被动的。加个 the， 对不起 ，the Taiwan team， 所以 the Taiwan team was left 变被动了 ，right with two options。你看这个句子就完全是文章里的句子了。The team was left with two options， 所以我们只被留下两个选择 ，either 或者 or。OK，either、okay? opt 这个词就是 option 的动词，所以你看哦 ，option 它的动词就是 opt。多半会加 for， you opt for something， or you opt to do something 也是可以的， OK， 也是可以接不定词接下去的。So opt for， 要是你选，要不就选择 the Chinese Taipei， 就是我们的中国台北的 banner， 在奥运会场上用的， or 或者就 leave the flag blank， 国旗的那个空间的地方 ，leave it blank 就是让它留空白，不填东西进去。那我们这个团队决定选择，那就 blank 吧，我们不想用中华台北。好，然后这个日本的团队 then issued a post on Facebook， 他们就在脸书上留了一个 post， requesting the event organizers， 所以要求这个 organizer to also remove Japan's flag from the live YouTube feed。对，日本人说也把我们的国旗撤掉吧。然后他反正他说这个没办法 resolve 这个 issue， 没有办法解决这个议题。So this is the only small resistance we can make against the horrible political interference. Yeah， 所以这就是我们所做的唯一的小小的一个抵抗 ，small resistance。所以 resistance 就抗拒，是我们能做的，来去对抗什么呢？对抗这个很糟糕的政治的干预。所以 political interference 这个词也学一下下，这是一种。政治的 interfere 就是干预，把它变成名词 interference。OK， 啊、resistance 是抗议这样子 ，resist 是抵抗，名词就是 resistance。OK， 好，所以他们不能够忽视这件事情 ，overlook 的事情就是只有台湾处于一个这个被。disadvantage 的状态，这个中文怎么翻呢、啊？就处于弱势啊，被欺负啊 ，disadvantage 的状态，他们没有办法 overlook 这件事情，不能够忽视这件事情。OK， overlook。所以 share the pain with Taiwan， 跟台湾一起分享这个痛苦。Vow to not allow politics to interfere in our sports。Vow to do something， 他们这个发誓要做什么事。They vow to 不要让政治影响体育这样子。Subsequently 就是接下来发生的事。Subsequent，OK，、okay, 接下来发生的事，从 Russia、US、Croatia、Netherlands、Australia、South Korea、France、Germany、Slovenia 这几个国家，我也不要一个个讲中文了 ，OK，
但是再把英文读一次给你听 Russia, the US, Croatia,、忍不住了，克罗埃西亚 The Netherlands, 我如果没记错是目前的荷兰的称呼 Australia, 澳洲 South Korea, 南韩 France, 法国 Germany, 德国 Slovenia, 斯洛伐尼亚 OK, 也要求他们的 flag be removed to show solidarity with their Taiwanese competitors. Solidarity 这个字就是我们大家整合成一个单位，我们大家一起联合合起来，像台湾有一个政党叫台联党，还记得吗？李登辉先生的，我们的什么台湾的台独教父，是他吗？还是台独教父是另有其人？不管了，但台联党就叫做台湾 Solidarity Party， 所以 Solidarity 来自 solid 这个字，固体合在一起，所以 Solidarity 这个字还蛮美的，其实，所以他们做这件事情是为了要秀出 Solidarity with their Taiwanese competitors, their Taiwanese counterparts. OK。所以当然后面还有一堆我们没时间讲完了。好，不过我们前面的部分我觉得讲的也相当够了。时间我都害怕已经太长了呢。我们还是小小复习一下就好。好，复习时间，来来来 ,OK。So, 前面有说的部分包括有像是这个defy 这个词讲了半天。OK, 所以抗拒什么东西，抵抗什么东西 ,defy。好，所以这个很有一个词叫什么，这个 OK， 打了半天，这个态度，你就看着大家一副很不屑的脸，这个就是 defiant 这个字 ，OK， 我不太会发这个中文叫什么东西，不过我脑袋中有这两个字，说不定我还打错了呢。如果有打错，请纠正我一下，但 我如果没记错，好像是这样 ，OK， 所以我刚看到 defiant， 我就脑袋中一直出现这两个字。好了 ，Anyway， 所以我们刚看到这不怕死 ，death-defying， 那能够去对抗地心引力 ，defy gravity 这样子。那刚刚这一大堆要求、请求、呼吁什么这一大堆的命令、建议啦，全部通通要用假设语气。如果你还记得刚刚这边的话，我们就不再把这个文法讲一次了。Counterpart 还记得哈？我跟你位属于不同的单位里面的同阶层的人，我跟你彼此是 counterpart。Counterpart。好，然后我们只剩下两个选择。So the organizer left us with two choices, with two options. So we are left with two options.所以两个选项，依旧是用 Chinese Taipei 的旗，依旧是不要留任何国旗在上面，让它成为空白的状态。空白叫做 blank， OK， leave it blank。好，然后 option 是选项， opt 则是动词， you can opt for something or you can opt to do something， OK。好，然后政治的介入 political interference， subsequent 是接下来的，所以日本呢先跳出来说了，我们要抵抗。我们不能够忽视掉，我们不能够 overlook 我们这台湾人目前所受的一些 disadvantage， 然后他们就 vow to 不要让 political interference 来去、interfere 我们的 sports。 那接下来 subsequent 大家也这么做，为了秀出大家很团结，这里用的一个词叫做 solidarity， what a beautiful word。 好，我们就 end on 这个字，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